2010年开始陆续为《听风者》《窃听风云三》等大片担任监制。当中的《窃听风云》系列一共获得金像奖26个提名，《窃听风云三》更曾赢得第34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编剧、最佳男配角、曾江及最佳男主角刘青云。如今由他监制的《无双》再次扬威金像奖，他从幕前转战幕后的成绩有目共睹外，在香港电影圈也占据着举足轻重的地位。黄彬去年随团到台湾宣传《无双》时，曾跟周润发和电影团队到阳明山国家公园。